你们知道吗？刘慈欣《三体》里面的黑暗森林，现实生活中就有存在，在非洲的一片森林里就有上野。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杰，今天我们来讲讲黑暗森林法则。我们先说一下刘慈欣在《三体》里提出的黑暗森林法则到底是什么意思？其实它的核心逻辑就只有两点，第一个就是每个文明都想要活下去，第二个就是你永远无法确定对方会不会伤害你，所以理性的选择就是发现对方的那一刻我们就先动手，是不是很有道理？这个逻辑在非洲刚果伊图里森林里被那里的人类用了几千年的时间反复验证过的。这个伊图里森林是地球上现存最古老的热带雨林之一，这片森林几乎是与世隔绝的，这里居住着比格米人和班布地人，他们的平均身高不超过 1.5 米，属于地球上现存最古老的人类族群之一。他们在这个森林里至少生活了几万年，大约在公元前500年前后，班布地人他们的部落就开始迁移，进入了非洲刚果盆地地区，把原本在这里居住的皮格米人驱赶进了这个森林的深处。从这个时候开始，这两个族群他们之间就发展出了一种极端诡异的关系，表面上是共同生存，偶尔还会有物品交换，就比如说皮格米人用猎物换取班布迪人的农产品，但他们双方始终有一条看不见的警戒线。班布迪人他们就认为皮格米人是森林的精灵，不可预测，皮格米人那边也知道班布迪人他们人多势众，随时可能会翻脸，他们就这样谁也不敢真正的信任对方，谁也不敢彻底的放下戒备。这种状态在人类学里有一个专门的描述词，叫做低烈度持续对抗，就是说他们不是全面战争，但双方的冲突从未停止过，一旦资源紧张了，暴力事件就会出现。就在2003年的时候，就是非洲刚果内战期间，有武装团体在伊图里森林对皮格米人展开了系统性的屠杀。根据联合国的调查记录显示，皮格米人在那段时间甚至被当作猎物一样被追杀，这个可不是传说，而是有文件记录的真实事件。这也是黑暗森林法则最让人窒息的地方，它不需要任何一方是坏人，它只需要资源有限、信息不透明，以及你永远无法确定对方是否有恶意。这套逻辑不只存在森林里，它存在于国家之间，也存在于商业竞争里，更是存在于你和某些人的关系里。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